喂，今日嘅 Easy 个股推介就系港交所388，咁经济日报嘅投资热话组拣选原因系中央推动香港金融市场发展，加上港股成交回升、中概股回流等嘅利好因素推动股份可以留意港交所。港交所嘅盈利水平同埋港股成交相关度高，根据港交所网站资料，港股一月份日均嘅成交金额咧就系1286亿，二月份日均成交额系1304亿，分别咧按月升1%同9%啦。近期股市大幅波动，三月至今日均成交加快去到大约1884亿，咁预期利好港交所盈利表现嘅。走势上啦，港交所股价自去年二月高位573.67啦，一度调整45.5，上个星期喺严重超卖之后出现技术反弹。若果以累计个跌幅反弹黄金比率系23.6%计嘅话，港交所第一个反弹目标大约375蚊，并且喺日前升穿咗呢一个水平。策略上，港交所咧连续多日咧370蚊附近有支持，建议喺呢一个水平可以吸纳啦。我中线以大行给予个目标价平均469蚊为目标，向下调整7%，去到大约344蚊就减持。